OK， 同学们，就来看这个三年级数学活动本哦，第85页哦。那么可能上一个影片呢，老师可能有讲错一点点哦。那么就是关系到这一个文莱这边哦。那么我们就照这个课本的哦，我们照课本的这个下册哦，三年级数学课本下册。那么这个文莱是这样子写哦，那么这边也可以看到哦。所以呢，这个是这边有错误哦。然后另外一个错误呢，就是。老师可能没有写到这个单位哦，那么这单位也可以在课本那边找到哦，所以呢，泰国是这个哦，铢哦，那么新加坡是用元，文莱是用元哦，然后这个菲律宾是比索哦，所以呢就是这样了，那么可能要比较小心的，就是这些单位要写来哦，那么这个这些单位就是特殊啊，那么已经定了，就是这样哦。那么这个是三年级数学活动本哦，更新版哦，第85页哦。那么老师讲到这里哦。